OK， 各位网友你们好，我们来看一下今天的一则新闻哈。王 Eden 唱校园臭脸蹲地，酿网暴风波，台北跨年确定遭除名，翻摄 TVBS 新闻，我们来看一下是怎么回事哈。他是歌手王 Eden， 日前接下桃园某高中校唱，就在这时来了个小突发。似乎是因为 MV 本来就有双人舞的设计，女同学上台一起跳，但王 Eden 不仅零互动，最后干脆放下麦，原地蹲下猛当脸。同学发现气氛降到冰点，向他90度鞠躬，尴尬跑下台。王 Eden 事后自己 po 影片还原整件事情。校园的关系，我已经前面没有大跳了，你们在最后一首双重的时候打算大跳，把气氛拉到最高，跟同学冲上来，我就被影响到。其实你跳得很不错，没关系。女同学私讯道歉，也在社群上说搞砸整场表演。王 Eden 则表示没关系，我自己也不该。其实我觉得这样子蛮好玩的，没有必要生气吧，或臭脸。不少人批评王 Eden 这样的情况应该用更高的情商来解决。一起 happy 不好吗？表情更被做成了网络梗图。很多关系都是网络开始，但网络上你也没有办法好好去感受一个人现场的个性。有人陪你一起玩不好吗？大家一起玩不好吗？我不知道。双重人格 YT 点阅，如果是我是不会生气的。6次更有1000万点击，因为这风波，部分人选择抵制，甚至拒绝在今年台北跨年舞台看到他写的陈情信。北市观政局小编真的现身，从原本说处理中，到最后拍板砍掉王 Eden 的表演。我不知道，我们等一下来看一下网友的留言。王 Eden 则发文发影片的用意绝对不是煽动或是伤害同学，未来会重新检视自己在表达。1999遭民众陈情打炮，我的天哪！好，我们来看一下网友的留言。OK， 1148则留言，哇哩嘞！来，第一个，真的双重人格？难道他不知道这些年轻人才是他的支持者吗？免费帮你伴舞还不高兴啊？原本气氛要冲到最高点的，你自己搞砸了。其实我觉得有一个年轻的正妹帮你伴舞也不错啊，这样子很嗨，不是吗？对啊，他也不是你知道吗？也不是那个同学恶搞了一个玩具还是道具什么的来玩你，对啊，是一个正妹耶。年轻小正妹帮你伴舞还没红就大头症不懂得跟粉丝有良好的互动，这样还想当明星？那你做幕后就好啦。1100个赞。我们再看下一个网友的留言：你跟他跳的好的话，相信现场是惊呼连连，你却选择一个让自己扣分的方式。是指他跟那个女学生一起跳啊？在女学生大跳比较好看，希望她出道。说真的，如果是我的话，我也比较想看到女学生来跳。对啊，没有了。好，我们继续看下一个网友留言。他就是在煽动大家去攻击女学生啊，不然他把影片 po 上网，为什么要把道歉的画面剪掉？他怎么不解释？跨年会被除名也是他自作自受，他真的要跟演艺圈的前辈多多学习，以后他要遇到状况还很多呢。好，再来啊。这种学校活动不就是学生要开心吗？问号，搞得同学私讯道歉，很大尾哦。对，刚刚那个新闻好像有转贴，那同学私讯道歉的那个，哎呀，这其实这小事啦，对啊，这个我不懂为什么会闹得这么大，这不就是小事而已吗？对啊，临场反应超差，明明可以跟学生互动，让该校学生气氛害到最高点，结果搞到小女生尴尬下不了台，自己又显得没风度，真是一个很不优的舞台示范。比你红10倍的，不管哪国艺人，反应都不会像你这样。搞不清楚自己做的是校园活动，以为是卖票唱会吗？唱演唱会吗 ？OK。再看下一个，可怜啊，可爱的女同学一定很尴尬自责，有阴影了，哭哭脸。本来可能只想和偶像梦幻联动，结果被这样对待，叹气脸。我们再看下一个，台北跨年应该邀请那位女同学，跳的还真不错，又大方，199个赞。这个网友真是很厉害啊！我们再看下一个。什么叫前面2首没有大跳，正准备最后1首才要大跳？问号，收钱的商演这么不敬业？问号，气氛才不是女学生搞砸的，是他自己不敬业又情勒管理有问题搞砸的吧？惊叹号！好，我们再看一个不认识的一个咖，但却把自己当成是大咖，还有押韵耶！我们再看这些学生时期的铁粉，几10年后青春的回忆杀都是你，而且看他跳舞就知道有多喜欢你。结果发文讽刺自己的铁粉，剪掉女生当下道歉的片段。是啊，他剪掉了。这样真的不 OK 对啊，把人家道歉的片段剪掉，这样子会有点就是带风向，我不知道就是会有点让人家觉得是不是？对啊，还跟粉丝说别骂太凶，什么意思啊？是要粉丝去骂吗？这一系列操作，你应该要比学生还早下去。
哦，对了，还有你这老师推卸责任的速度，你也跟着下去。还有老师推卸责任，其实我不太懂不太懂，因为我是今天才看到这个新闻，我不太懂他们到底发生什么事。这感觉这样子不是很好这比我这比新闻报的感觉还要再严重对啊，这是谁听都没听过。其实我也是今天才知道他的，不好意思，我年纪可能比较大，对不起，我不晓得现在年轻人喜欢的人是谁，对，我很久不看台湾的这个。来，我们再看一下那个下面的，来看台下死气沉沉的，完全嗨不起来，有够冷，上去帮你助兴还被你嫌。好，我们看最后一个就好，因为实在太多念不完来看这个，正常人都宁愿看女学生跳舞。好了，这个1000多则念不完了，好不好？这个 OK， 好，就这样了那欢迎各位网友，要是有什么心得的话，就底下留言讨论吧。OK， 那谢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次见喽，拜拜。